方来办理这个活动。720呢，我们就会办类似这场破坏和平的集会活动。为什么在720办这个活动呢？因为在1999年的时候呢，这个在中共政府，在江泽民主政的中共政府呢，发起对法轮功强迫迫害。那法轮功它是一个，我想大家很多人都知道，它是一个心灵双修的一个很好的法门哈。那但是修炼者是修炼就是真善人，还有五道空法哈。啊，我自己在20几年练的时候也身体健康，所以呢，我知道这个中共他禁止镇压甚至迫害法轮功其实是没来由的哦，就是他为了政权的不稳固啊，就是妒忌等等哈啊，所以他炮制了很多日本的假案，诬赖法轮功学员。那他自从1990年到今天已经25年，破坏已经25年了。因为这样修炼，只是要做一个真善人好人，被破坏其实已经超过5000多人。那活在器官，被活在器官的人就更起诉，这是非常这个危害天理的很难让人自信的一个迫害。所以我们希望有就是一起来共同声援反这个迫害，来共同来制止整个善良啊，制止这个中共政权继续迫害反共学员。